有爱，有美食，有酒，有音乐，生活的终极浪漫在这里。隐藏在酒吧里的高级餐厅酒里，从2人到10几人的包厢都有，每个包厢各有不同。酒里是一家米其林级别的佛跳墙专营店，佛跳墙选用食材种类丰富，大连辽参、鲜鲍鱼、番荔贝贝柱、鸽子蛋、甲鱼裙边、青海牦牛蹄筋、云南花菇，弹起荤香飘四邻，佛闻气禅跳墙来。从此这道菜就叫做佛跳墙，全部选用精品食材，慢火熬制8小时以上的金汤佛跳墙，一口入魂。法式红酒烩牛舌、翡翠山楂青豆慕斯、金汤甜虾、酒里麻花辣子鸡、鸡油彩椒蒸东海黄鱼、樟树港辣椒蹄筋烧海参、油爆罗氏虾、汤黄海胆黑豆腐煲。这里菜品精致，幽静惬意，高端局约这儿准没错。夜晚的1层摇身一变成 Live House， 在这里听歌或3、5好友到露台吹着晚风，喝上一杯精酿啤酒，直到微醺。都说秋天适合思念，其实秋天更适合见面，那就相约在酒里吧。